拜拜，三花。怎么了？我忘了点东西。什么东西啊？那我回去帮你拿吧。哎，我忘了一件事。什么事儿？好多人都不能看见了，那就当结婚彩排了。你要是觉得害羞，就把头靠在我的肩上。不要。你真的考虑清楚了吗？跟大家说了，就不能后悔了。你真的想清楚了吗？只有你想清楚了，我才有信心。给我10秒钟。怎么了？在梦里遇见你，你的眼睛像闪亮星星，吸引我所有的注意，我不想清醒，做好准备。现在我有洪荒之力的准备了，想要陪你爬到山顶，陪你看最美的夜景。你去哪儿了？胜利之夜把我们晾在这儿？就是啊，趁着拿到亚洲冠军，我把你们大嫂的户口本给拿了过来。哇，好想有一本啊！大嫂答应了，拿到户口本就意味着恭喜枪神顺利脱单。你们终于结婚了，真替你开心。老公，看我闺蜜厉不厉害，追到杠神了。现在主要是杠神现在冲我妹夫了。那我们祝老大新婚快乐，百年好合，如风海，寿比南山，早生贵子，送入洞房。来吧，韩少爷，别忘了楼上还有你好兄弟在等着你。照顾好你们大嫂啊！没问题。你们几个好朋友哈，战人洞房，坏人好事。发生什么事了？老韩，所以他们刚才在下面欢呼雀跃，并不是因为进入世界赛，而是因为老韩你竟然是我们这群人当中
脸最臭，脾气最差，不近女色，还把钱全部投入到事业当中，身无分文的穷光蛋，竟然脱单了，还在我们之前结婚，这有什么天理可言啊！我去死了！来，下去，下去，下去吧，下去！开玩笑，去的，没关系。好了，别闹了。我觉得啊，站在这个阳台上，仿佛又回到了当年，又回到了上海，那个小破屋顶上，和你们一起聊理想的岁月，能够一起和你们为了梦想打拼，真好。我们也将梦想成功的交给了下一棒。我相信，不管是 SP 还是 KK， 都会带着我们的梦想，为中国的世界冠军梦而努力着。没错，为了那股求胜的火焰，来，干杯！哎哎，我就不陪你们喝了，我一会儿还得开车带童年去一个地方。啊？不过呢，我还是衷心希望我的兄弟姐妹们能遇到你们自己的幸福。不要，何大哥，我只给你们干一个，来来来，来来来，来来来。去哪儿啊？加油！新婚之夜。来，我喝个啤酒啊！来，让我们为老韩干杯！为了中国冠军，拼了！别会怕有一天会跌倒，背起了理想。寒夜里看雪花飘过，怀着冷却了的心，我飘远方。你以为你们能打几年的比赛？一个 CTF 选手最好的黄金年龄只有六年，最好的状态就是这几年。等你们过了这个时间，你们平常就算是不想吃年夜饭，想训练，你看有没有人搭理你们？连30岁大叔你都跑不过，好意思吗？我要不是长跑运动员，少年强则国强，不知道啊？一定赢！这里就交给你了。嗯，几个打个电话而已。还用你交代？怎么不早点回来跟他们一起狂欢？你知道的，我不太喜欢太热闹的气氛。别再独守孤独寂寞，试着再去谈一段恋爱。你看我，感觉还挺好的。其实我还挺羡慕你的，这个世界上找到真爱的不多，更难得的是你们信任彼此。哥，恭喜！你也加油。背起了理想，谁人都可以。哪会怕有一天只你共我？应当我这一生不羁放纵，爱自由。Oh no， 别会怕有一天会跌倒。